性上会变得很严重的扭曲，会开始怨天尤人，会觉得为什么没有更好的机会让我有更好的发展，只是缺乏一个机会而已。那会开始怨天尤人，抱怨上帝没有给我一个好的环境啊，或是好的一个带领这样子。那后来在最严重的时期，我就是有点怀疑自己是不是有点忧郁症的倾向，会在那段时间。我最严重的时间，那时候是离开工作，因为那时候我觉得人活着难道只是为了要帮别人家工作吗？难道只是一辈子工作，然后不知道自己到底是为了什么而活着？那就离开了工作。那个时间点是我觉得自己在最痛苦，然后最被虐的时间。然后那段时间，有些弟兄姐妹可能有看过那段时间的我，像敏德就有经历过那段时间的我。那在那段时间，自己其实也过得很痛苦。那后来自己真的看到自己的失败吧，就开始回到教会。那时候敏德一直邀约我回到福气教会这边来。那后来自己就抱着就来看看这样子。那来到这边之后的话，开始参加全力，还有投入在教会的聚会当中。那开始自己跟上帝慢慢的恢复关系。那之后的话，自己的个性开始慢慢的，其实我觉得个性不是我回到教会就马上全部都变好了，而是在教会当中，我真的看到很多人的，包含同工，或是说包含弟兄姐妹，或是在双益课程当中，大家是那样的一个顺服的榜样，或是大家的生活上就充满了见证，那会让我开始有点向往这样的生活。可是我自己在那个时间也很疑惑，为什么顺服就会蒙福？那后来开始慢慢的，去学习这部分。那之后的话，那时候那段时间有开始跟上帝求，就希望能够有一些投资的智慧。那后来上帝也还蛮奇妙，就透过了一个祈求，他就给我。那在之后的话，开始月之前，就基督徒的话都会有11奉献。那我们就讲到之前在很久以前受洗的时候，那时候的薪资，因为打工那时候的薪资水准也没那么高，那时候的11可能1000多块，我觉得是很简单的事情。可是，在开始慢慢年纪增长，开始收入增加一点点，就会觉得还要11耶，这样钱出去就这样就没了吗？那我的花费真的还可以还够吗？可是因为在主日讲道当中，那个长老都常常会提到，唯一在奉献上是上帝允许我们可以去试探他，他会将天上的门敞开，将福请临到我们这边。可是在我自己，我个性很龟毛，我不希望自己是透过希望我奉献出去，然后上帝要回应我什么东西那种心态去奉献的。那在那段时间，自己大概挣扎了3、4个月吧。那有一天突然在思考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我突然间一个想法，就觉得，如果我信了上帝，他可以给予我生命，给予我永生，那何况这几千块钱，难道我会因为奉献这几千块钱我就饿死吗？那我信了上帝，就值这几千块而已。对啊，那我就开始在后来之后，就真的决心要在11奉献上有一个实行这样子。那也还蛮奇妙的，之前刚好前面有提到说，就是投资的智慧，那投资的一个想法啦，跟上帝求，在我们11奉献的隔天，我的奉献的钱就还蛮奇妙的，就全部都回来了，甚至还真的是加倍的回来，我觉得真的还蛮奇妙的。而且这样的事情，如果说一次你会觉得是巧合，可是这样的事情却是发生了好几次，那我觉得那个是上帝的一个应许这样子。那后来开始在职场上面的话，因为我觉得职场在工作上相信大家也都会有，在工作上很容易会跟信仰会有冲突，因为工作上大家不是为一个共同的利益，都是为了自己，那很容易跟同事啊，或者是说跟客户会有一些不开心或者口角。